女子跑到人多的店家，神情紧张，她是来求救的。店家还赶紧抽了卫生纸给她。只见女子不断擦拭她的左眼，这时候她早已痛到不行，因为遭到陌生人殴打，好不容易逃脱，忍痛跑到店家来求救。这是5月8号晚间7点多发生在基隆，女子遭搭讪不成被尾随殴打的事后求助监视画面。昨天5月8号是她的生日，她为了自己的生日庆生去出来买小蛋糕回家，结果不到几十分钟，就在安义路上发生她终身遗憾的事情。从她的左眼的眼窝那个骨已经断裂了，而且整个眼球往下滑，然后左眼的那个视力是模糊的。女儿被打到重伤，到现在都还在医院治疗，但搭讪被拒绝还动粗的嫌犯还没落网。警方掌握男子一开始在鸡排店外徘徊，先是搭讪一名女子，还试图将人带走。发现搭讪不成后，男子才转移目标，盯上另一人，并一路尾随，最后在路旁动手殴打。监视画面远远就能看见受害女子从人烟稀少的巷弄一路狂奔求救，最后才找到店家求助，而老板刚好就是当地里长。只是基隆安义路是条大马路，嫌犯犯案地点不少行人进进出出，嫌犯还没被逮捕，基隆的治安亮红灯，就怕再有人受害。